大家全新视野、全新画质，还有全新的引擎收音哦。暗夜骑士回来啦！今天来拍日常。给你们看到的画面，全部都是 GoPro Hero 8，还有新的引擎收音神器。目前先拍4K 60张啊 ，Hyper Smooth 那个 GoPro 引以为傲的防抖啦，防手震，现在应该是1.0，2.0啊，2.0，可是没有到强化哦。你买狗8回来一定要先更新，才会有 Hyper Smooth。就直接常驻2.0了啊！你如果2.0要在 Plus 就是强化版了哈，就有的解析度，有的没有，有的解析度，有的没有。真的GoPro 8哦，那6升8超有感。第一有感就是那个它的重量啊，以前6代超重，因为还要加后面那个壳。真的GoPro 8那6升8超有感的。第一有感就是那个它的重量啊，以前6代超重，因为还要加后面那个壳，而且体积很大啊，电量也都差不多啊，这个体积重那么大，所以8代整个就给它缩小换啊，变得超小一台，所以变成我那个什么我那个绑带啊。原本是要上下颠倒，想要把它整个倒装才能让它正正的立在我的安全帽前面。傻猴现在越来越多熊猫了。买饮料，买一间，这个也是清水的。跟那个华德莱一样，都清水传奇饮料店，其实是这种，他们传奇这样，他们都不加盟，而且都超好喝的。答案就是清水，哎呦，排队哦。你好，2杯流心蛋黄。好，要买袋子吗？好啊，再一个这个杏仁这个，再一个好。买袋子对。奶黄的部分它甜度、冰块都是固定的哦。都固定好，没问题。你有1块吗？1块有，来。好，好。稍等一下，谢谢。全台必喝，这个流心奶黄啊，这是他们最新的。好，谢谢。发票吗？好，这边好。
那个清水茶香哦，跟那个华德莱一样，是我们海线的都是传奇饮料店啊。好，加个油，等下下一站。清水茶香啊，哦，清水25年老字号啊，只要跟之前跟华德莱一样都不开分店了，然后后来才慢慢的，你看25年了，反正这2年呢开始清水茶香开始开一些分店的哦。我刚点的那个哦，这是最新口味，还是上面有一层那个咸蛋黄哦，咸蛋黄，很像那个老杨方块说那个咸蛋黄那个一层在那边，它下面是黑糖奶茶、黑糖真奶，很特别哦，很特别，应该很少有地方有得到，它也是他们新出的口味哦，新出的。啊，清水茶香他们家最有名的啊是绿豆沙跟牛奶，绿豆沙牛奶这2个，他们包装。现在越做越精致，包装。有车哦。我最近沙路越来越多重车出没，为什么你知道吗？因为一阵子啊，那 GoPro 8没打都还没拍芯片。那个布鲁诺咖啡啊，大家都会拍1:1，等全车模型照。现在先4K60张啊。HyperSmooth 2.0， 我还没到强化，强化你要不能开那个超级广角模式，还有4K 解析度，你只能拍30张才能开那个强化。沙捞公下课，很久没拍日常啊。你看 GoPro 6卖掉那时候是10月初吧，你看我靠，那1个月没拍芯片了，也把之前库存慢慢把它剪，还没剪完啊，很多慢慢剪啊。现在先开始拍芯片，因为1个多月哦，那个整个创意都积着了，整个创意都积着，啊，没地方拍，你知道吗？各种创意无处发，现在可以啊。GoPro 8，我是买那个，真的是你要到处找啦，货比3家不吃亏。公司货台湾卖15900嘛，那因为上网找，很多门路，我是买11500，11500。